他呢就是要永永远远与主同在。哈利路亚。求主帮助我们，神的赐福，只要我们靠主成为敬畏耶和华的人，就有智慧的开启，然后呢，主就赐下那属天的高摩、属天的能力，让我们继续发光、发光、发光。阿门。但是，大家看圣经的这个真理是啊，那使多人归义的必发光如新。单单是智慧人，只是发光，发什么样的光呢？我们前面的十字架的玻璃恒之星呢，那个光度有多少？那是 LED 灯的那个非常非常微弱的灯光。如果是圣诞树的灯光，也相当相当的好微弱。那如果是蜡烛的灯光呢，那更是微弱。所以圣经说智慧人必发光，但是有些呢，它的光等是极其极其的需要强化，需要补充，需要加强。但是呢，圣经的应许说，那使多人归义的，那使多人归义的，必发光如新。我们从信主到现在，请问你使几个人归义？你使几个人归义？你带几个人从世界的、从罪恶的、从奔向死亡的路途当中回转过来？所以如果我们要完成神的属天托付跟使命的话呢，我们乃需要靠主的恩典带领更多更多的人归义，才能够达成神的目标，就是发光如新。哈利路亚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，我们活水流恩教会呢，这个总主题是，总目标是，大家帮我念，发光如新。目的何在？不是要自我实现，不是要自我享受，乃是要荣耀主名。求主成全，求主帮助。好，我们大家起立哈，我们来祷告。主，我们这些人树立在你的面前，我们深深知道，在基督耶稣里面，每一个人呢，都是走在星光大道上。主啊，你的计划是让我们在永恒当中发光如新。主啊，然而黑暗的国度呢，却用各样的方法在那里搅扰、破坏、削弱我们。但是主耶稣基督，你已经完全得胜了，你胜过了罪恶，你胜过了死亡。我们相信靠着你，我们必定能够大有能力继续坚持发光如新。天父，我们求你继续激励我们，让我们看见这世界许许多多密密麻麻的人群，说他们的路乃是走向死亡，说谁去关心他们，谁去牧养他们呢？主要实在谢谢你兴起许多的义人，让他们愿意把自己的灯台不藏在斗底下，而放在灯台上，如同田妈这样的人。主啊，求你继续高抹他，让他刚强壮胆，毫不惧怕，不管在世界任何地方，让他高举耶稣，荣耀主名。天父，我们谢谢你让纽约地区的活水教会有份于主你永恒国度的计划。主啊，谢谢你不撇下我们，在你的旨意当中有份、有权、有作为，蒙纪念。天父，我们也谢谢你让今天许多的人能够来到这里。主啊，我们不是来这里单单听歌，主啊，我们乃是来到这里要遇见你。主啊，谢谢你让我们可以住在你里面。主啊，可是我们的心呢，能够让你安居吗？主啊，我们的心是何等的，主啊，自我何等的膨胀，何等的污秽肮脏。主啊，你岂能够安居在我们的心中呢？主啊，让我们更预备自己，洁净自己，
能够安居在我们的心里，让你住在我们里面的时候呢，是心满意足的。主啊，孩子，求你，求你让我们不单单是自己立定目标，要在这黑暗的世界当中，主啊，不是去埋怨，不是去咒诅，乃是像蜡烛一样的要点燃自己，燃烧自己。主啊，不管人有没有在关注我们，甚至我们知道自己燃烧的结局好像肉体也会成为灰尘，主啊，但是我们在基督耶稣里面，我们完全相信当耶稣基督由天而降再次来临的时候呢，我们每一个人要与主同在。哈利路亚，我们要被主耶稣基督带进永恒的荣耀里去，主啊，这是我们的盼望，这是我们的劝句，这是我们的祷告，求主垂听，求主赐福，如此仰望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，阿门。好，谢谢主，非常感谢主。好，我们今天晚上的聚会在这里结束，但是呢，这只是不是一个。